阿婆，借问下吼，啊，陈大芳敢有伫个？哈，你讲什么话啊？哦，陈大芳，下官少年呢，陈大芳。哦，你讲阿芳啊？伊喊我行去讨海啊。哦，啊，当时会转来。这几天都未转来啦。哦。莫阁叫我食药啊啦，归去哦，都我死死的啦！我是做啥物歹积德啊呢？拢甲我无缘，话去都去，天公伯啊！你来要我滴到一身躯边啦，你死也袂死，目睭金金，看一个一个醉去。啊！告我，你受拖磨。阿母啊，你莫安尼讲啦。阿母，阿母，阿姐袂有代志啦。你莫遐搞操烦，你的身体较重要啊。咱等阿爸回来吼，才做阵来甲看。无一定迄个时阵，伊的病就已经好啊。袂哪有可能啊！但恁阿姐个性，我也毋是毋知啊。伊就是病到足严重的，毋才会写迄张批转来。啊无哪会自己脚手指也寄倒转来？伊吼，就是安尼感觉好委屈家己，无愿意去拖累着别人。拢是我，拢是我这个做老母的，对不住伊。是讲吼，我嘛是无法度啦，十八岁就嫁恁阿爸。逐天吼，拢住伫个一间厝内面，啊，敢若顾迄厝啊盐埕尔。恁姊妹也是一个一个安尼出世，盐较少嘛是遐个尔。我敢会用无拍算个哟？免我啦，你爱知影。阿母哦，拢是为着这个家，你拢唔通怪我呢哈！阿母，我哪会怪你？阿母，你莫想遐济，你好好休困一下好无？我来煮饭，饭若煮好吼，我才叫你起来吃。你困一下啦，吼、哦，你小休困一下啦。
出家，大王，出家，大王，你出不下。哎，我斗阵的啦，我识晒啊。来，林哥，你哪知我伫遮？你哪找着我啦？大王啊，你今早回去啦？我无爱跟你回去啦。我跟你讲，做啥你啊？我拢无爱回去，我这个人哦，拢无爱回去啊啦。大王啊，你今早啥时候来？哦，好啦好啦，无代志啦，你就是你。好啊啦，你先入去啦，你先入，我甲你讲几句话话就好。来，先入，无代志无代志。你若敢我对你后壁来哦，我来害死哦。好死，来，无代志，你先入，你先入。我来等你哦。好，来先入吼，无代志啊。你看，歹势啦，啉酒醉啊。你来变安尼啦？我，安尼哪有啥唔好诶？我出海掠鱼。入港就饮酒啊！我真快乐啦！你安尼真正快乐？当然咯。好，王爷，我今日来找你，是未到你遐紧，就甲命我咧放袂记个。别讲啊！阿姨到底是安怎？因大姐明星拍片，我要死啊！真实嘞？当然是真的啊！你看，他三年前你那个是平安啦，你万来一步啊啦。Yeah.
看你的批。上下来。我在。员外，在林大姐判病真严重的时阵，别讲我来找我，本做定决定怎安来。本来想讲会当甲你斗三工，也毋过慢一卡步。我知林大姐的决心，你一定真悲伤，想要找你甲你安慰一下。如果今日老母生气，所以我是决定暂时要离开，继续来行船。也毋过，人若离开愈远，心就愈近。我考虑了真久，还是决定要写一张信，希望你家己保重。因为我知影，恁厝拢靠你，你一定足辛苦。我足想要伫你的身躯边甲你照顾，会当互你较轻松呢。也毋过，我永远会跟你讲的，行一件代志袂圆满。所以，我会耐心的等待，唔忙咱有一个圆满的结果。另外，咱要继续为咱的将来打拼。只要咱会当甘心，世间就无迄个袂当解决的问题。到时阵，咱就当永远做伙，莫阁分开啊！我会予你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。我从逐工去祈求天公伯啊，会当保庇恁全家。就连你迄无介意我的阿母，我也要甲挽回。嘛希望讲，伊的身体会当康健，袂讲反对咱的来往。好，多谢你，多谢，多谢啊！我要祈求天公伯啊，会当保庇咱早子，会有圆满的结果。我伫外口，一切拢真平安，请你免烦恼。大风。上下片来。是台风啦。是伊啊。啊，这几天哪无看伊，还是早倒去。安边港。台风就袂歹，恁母啊哪无佮意，是安那样啊？我嘛毋知影。伊哦，初中无白读个，批写得真通顺，啊字阁写得真端正。去巡演店？有啦，今两日来斗结缘啊！连我那姊妹啊，照顾这半岁演店哦，也有够辛苦。哪有法度？上紧要出息点的这个家庭，爱离婚啊！假使若有两个兄哥，代志毋着袂安尼。我是看明心啊吼，伫这个家庭安尼，为死的做转来，啊，拢毋捌咧怨叹。我是毋甘伊，毋才讲紧叫媒人，互伊嫁嫁出去，看会换一个命无？千算万算，毋达到天一位啦，哪会知伊遐尼啊凄命？我若知影是安尼，我著甲留踮咧身躯边。你甲别为着安尼，连我甲编剧因的婚事你也拢袂讲的。但民国来今是几岁啊？
是日早，嘛是日夜啦。不管怎样，咱嘛袂用无替伊拍算。一摆哦，你若唔通像因大姊安尼哦，甲隔到遐尼远，上好是甲门人讲者，叫伊在咱庄内吼，找一个较适当。离咱厝较近哦，咪当互相照顾。等下，迄大汉我嘛真介意，还是讲伊袂用的。这项代志哦，我已经想甲真斟酌啊，明月啊。甲明显啊，还阁真软正滴，袂晓拍算啦。细项工课哦有法度啦，大项代志都无法哩。所以啊，我一定爱留明月来踮咧身躯边。为着要留伊在厝里做工课，耽误伊终身大事，这个代志我做袂出来。做袂出来。你讲得较轻松，你有想看卖了？明月咱若无伫个，厝内面的大细项工课，啥物人要做啊？谁要甲你斗晒盐？我的身体一天一天歹，过两年啊，迄两个细汉的我若爱嫁啊，啊你安尼一年通天，才两三个月踮咧厝尔。你要叫我去靠相？也无你的意思呢。讲到你有读册啦，是读到读到拢歹去啊！咱煞袂晓甲招一个翁。招翁？安尼甘好？哪会唔好？安尼也袂耽误着伊的终身啊，阁会当照顾这个家庭。我早就拍算好啊。台风伊个人吼是袂歹，人伊是孤囝呢，敢肯予咱招？那伊从细汉，咱着看伊到遐尼啊大汉，伊好歹我敢会毋知影？即阵仔我拢咧做歹人，我嘛当面我啦吼，莫甲伊做伙。我是惊伊讲吼，因两个人啊感情愈来愈深。到尾啊，若袂当结局，无一个圆满，安尼是毋是吼？连我来心肝内会痛苦，安尼咱嘛是对不起着陈家。人伊对咱遐尼啊好，我就是白安尼一世人欠伊的人情啦。我也才安心肝里啊，趁伊安尼做。我安尼做吼，你敢毋知影我的心？我心肝内嘛真艰苦呢。招一卖囝婿，免我来伊敢要挃。查某囡仔婚事吼，咱甲做主就好啊啦。我看，叫伊出来问看。你免管这项代志啦，我家己也安排好啦。我还未安排好进程吼，你万切是甲讲的，较免得加麻烦啦，知无？好啦。那厝内大细项代志，拢你伫烦恼。我希望哦，即摆你着安排妥当才好。
鸡卵羹落去遐收盐啊，恁姊妹仔就开始搁无用啊，心内怨叹讲日子会过得遮艰苦袂？阿爸，咱怨叹有啥物路用？日子总是爱过啊！啊，到即马咱庄仔内已经有倒水倒水啊，啊盐埕抽水佫用泵浦啊，这已经比较早好足济啊啦！我咧想哦，以后日子哦一定会佫较好过。阿爸，你讲我安尼讲对无？对，有希望咱才会当活落去。就亲像讲我即摆倒转去台北，无论好天落雨，也落爱搭三轮车。有艰苦是真艰苦，也毋过为了责任感，我更加艰苦，出去紧加卷下着，嘛落爱拼。阿爸，你放心啦，你讲的话吼，我一定拢会记哩啦。啊，你转去台北了后，你家己身体着爱保重，爱注意哦。啊，厝里代志哦，有我啦，你放心，袂有问题啦。有问题总是爱解决啦。还是讲吼，我这回去可能较久才会倒转来，厝的代志哦，落来交代你哦。阿爸，啊，你今年要回来无？啊，咱一家伙要谈回咯啊。回咯。嗯。我哪有迄个心情啦？无可能。今年时啊，坐车拜年人较济，我趁这个机会哦，加趁寡钱，通寄转互恁老母，安尼就会较欢喜。我有回来过年，无回来过年，拢同款。我搁歹去哦。嘿啊，来去台北啊。嘿啊。我台风伊摆讲过，若毋是电路的问题，就是油路的问题。我来看麦，来，我看麦。若是台风也伫厝的就好啊啦。讲哦，拢也是咱阿母啦。人这边好好心来甲咱斗相共哦，搁对待人安尼。我伫讲哦，若是我哦，我绝对拢嘛袂安。好啦啦，我这今天没有一天去睡啦。阿母跟三金宝在房间开讲。三金宝？对。啊，你是在讲啥？我唔知啊。啊，阿母叫我去找伊啊，我行水无偌久，就看到三金宝在捡地石。你放心啦，啊，那明月的代志吼，我会专心好好甲安排一下。你等两天啊，听我的好消息，哈！新妇啊，多谢你啦。还是讲吼，这项代志吼，咱着慢巧别人知影咧。我是惊伊讲吼，若未成的时吼，别人吼会甲咱笑啊。啊，尤其是吼明月啦，你嘛毋通互伊知影咧。等若成的时吼，才去讲啦。啊无吼，伊迄个个性吼。哎呦，我知我知，你免烦恼啦。啊！你好好休困，身体较要紧，哈，吼，啊，无我来走啊，哈，你著行好嘞，会来会来，免啦，你去休困，免我家己转来，我来，好来吼，辛苦啊，我来看麦，娘家来想你，三金宝，哎呦，你转来啊，明月啊。啊！你若无去阮遐，剩遐表兄妹仔佚佗。啊，我都有代志啦。三金宝，啊，你若伫遐着急着转去，啊，看阿母替你有啥物代志吼？啊，无啦，无啥物啦。啊，着恁阿母家己人吼，有准啦。啊，叫我陪姐姐开讲啊。三金宝，呾无闲做你哦，哈。啊，我转来去，啊，了闲来我来佚佗，哈。
做个咩？看到阿兄收你过一遍啦，伊就会晓。啊，阮大方的实在有够戆，安尼是啥物代志，著讲心肝内拢毋讲出来啦。啊，毋知为了做即摆出来哦，我遐尼久啦，我叫伊转来甲斗收烟哦，伊拢毋肯啦。这个拖鞋也是足艰苦啦，啊，如果啦，恁来查过伊是为啥物代志无？哎，是讲大汉啊啦，伊要安怎伊会家己去拍算啦？是讲哦，我哦甲因老母也参详过啊啦，我叫伊讲入冬来倒转来啦，我要甲问一下哦清楚啦，伊到底哦想要创啥物啊？不过哦，阮做爸阿母哦决定要来甲安排一下啦，是讲另外啦，你也是足乖啦。你一家家的，这大家拢你家一人在这担起来，哦，才无简单啦吼、哦。是讲哦，以后哦，娶你当个做某的人哦，唔知要偌福气呢。阿母，阿那个连串啊，今仔都较欢喜淡薄啊，古镜头好举起来，哪有人像我这歹命着？啊，明官啊，来，你看嘞，这张相片啊，你看卖啊嘞，生出袂歹吼。这什么人？伊都住伫较北边啦，是嘉义人啊。我那是咧晒盐啦，人因迄个所在吼。迄鱼盐哦，真多哦，嘛真侪人饲鱼呢。啊，不过伊哦，迄老爸老母早就死啊，啊，无一个瓦口啦。阿母，你这什么意思？这个人是要找你做对象。恁三金伯啊，吼，是外骨力找的。啊，来找几落个吼，都敢若这个吼上适合，也、啊、无一个好瓦壳，敢若伊肯予咱招，予咱招，对啊，就是要招你做翁个、啊。我根本是死人歹计，我哪歹招翁啦？我，你讲啥？你啥物意思啊？我啊不。大姐有出头查甫人，你干嘛红招？大姐有刺客查甫人，伊歹家己做身，好家己将来囡仔生嘛会生啦，阿母唔爱啦。阿母，阿母，我求你，唔爱啦，唔爱啦，我唔爱招阿啦，阿母，我求你，我唔爱啦。明白啦，阿母啊，是国宝对伊才安尼做的。伊现当下知影阿母的苦楚，怪查某囝，阿母敢罔讲，无希望你安尼好好啊嫁出去，去予你一个安尼喜欢啊，永远爱你，会当一世人照顾你的人。也毋过，阿母，哎，我感觉一世人拢唔爱嫁我，我感觉一世人拢天天辛苦去照顾你，好无啦？好无啦？你讲啥物社会啊？到迄个查某囡仔人，一世人要做姑婆，伊安尼哦，要你爸阿母无面子，你嘛安尼一世人头拢会举袂起来。乖查某囝，你爱听阿母讲。阿母哦，本来希望讲哦，你会当永远贴在我的身躯边，
甲我斗照顾这个家庭，也毋过，就算讲你嫁予咱同庄的人，逐天会当见面，也毋过你还知影嘞？咱若做人的媳妇，啊，咱会讲吼，你安尼吼，敢若顾外家的头厝，安尼爸母是无面子。阿咧要排着爸阿母的名声呢，阿母，你是安辛辛苦苦讲，会惊予你无面子会排你的名声？阿母，阿我嘞，阿我嘞，你敢讲都袂烦恼，怎会敢一世人无用，一世人痛苦呀？我敢袂来死心呀？我嘛毋是清清采采就甲你找一个，你看，你甲你看好清楚，难道一点事都歹？人肯予咱招，是你福气呢。你毋捌伊，毋捌甲伊见过面，你都一声都反对。你即马见过面呢，有熟识甲陈大芳尔，伊敢肯予咱招啊？你莫想伊吼，想甲身份拢用要无去啊啦！我甲你讲，我会安尼做吼，嘛是为着这个家，为着你啦！我袂，就是袂啦！我根本一世人拢袂叫，我就是袂叫啊！我袂啦！好，饲你大汉啊，啊你甲我多自作主张，我甲你讲。我还袂死嘞啦，也无法度轮到你做主啦。你若毋是肯招安，毋肯相亲吼，你著甲死死出去。不相信，这个家无伊就无法度啊！大家拢会死了了，快走啦！有问题总是爱解决，就是讲吼，我这回去可能较久才会倒转来，厝的代志吼，都爱交代你哦。
你是要回去烦恼到了，三姐去找你，你无拄着哦。你巴肚枵吼，我来煮物件给你吃啦，吼。没事，累嘛，我袂枵啦。啊，不休困哦。嘿啊，你是来处理吼？啊，不是气啊安尼了，又搁喘鼻皮，啊又搁嗽干，我搁三姐吼，搁靠很足久的了。 我还有勇气回到这个厝内底，完全是大风甲阿爸因所讲的话，给我的力量。问题总是会解决的。我绝对袂嫁予迄种欠风招的人做某。我甘愿一世人袂嫁，守着这块盐埕、这个家，还佮有大风，一直到我百年后。 我拼死命去做盐埕的代志，我尽量莫让家己去烦恼。我希望冬至较紧到，到时阵大风就转来啊，伊一定会想办法解决我的问题。虽然我知影阮阿母迄个个性，伊是绝对袂认输的，也毋过到底我是伊的仔仔，我只要莫惹伊受气，好好照顾伊，真心的对伊好。 有啥事哦？啥物天呢呀？啊，这条物件会食安尼囥到生菇啦，土地人的物件。你是安怎咧管这个家啦？哈，真贤哦吼，旧年的猪骨囥咧予生菇，你是要留咧今年食？我咧讲话，你想听着无啦？ 我无咧稀罕啦，明天咧假情假达啦，你心肝内若无欢喜哦，过去就讲讲出来啦。哼，你心肝内咧想啥，我敢会毋知？伫咧厝内面加做一寡工课，尔着不得了啊！你搞啦，厝内面的工课有你一个人都知，着好做啊。我讲要甲你招一个翁，你毋答应。 还阁当作无代志，还阁咧对我好，你也拢唔知人的心啦。你的心是安怎？我这个老母吼，互你看真无目地啦。今这个厝吼，都有你一个就会用的啊，根本嘛无需要一个查甫人斗相共。熬啦！ 一个查某囝吼，较会人生十个后生啦。我也无安尼想啦，我也无讲我家己真贤。安怎讲？我对这个厝总有一点点仔功劳吧？对，你有功劳，拢靠你，逐项拢听你的，安尼毋对用的。啊，若我咧，规工倒在眠床仔底，干死尔。
恁阿爸讲伫咧外口趁钱，准做若饲细伊，我嘛毋知影。我还阁有啥物路用？我会当做阿母，你想想这啊啦，阿爸伊毋是迄款人啊。他伊赚的一千五，你毋是拢交予你？伊还阁用安怎？袂讲搁十岁啊，结果遐尔辛苦咧，送你遮。对啊，你都还讲伊要五十岁啊，厝内面还阁有三个查某囝爱伊请，你是要叫伊打三轮车打到啥物时阵啊？你安尼无要听我的安排，自作主张，你是伫要让恁阿爸立我死心哈？我知啦，你原来咧等，等看我会剩一口气吼，安尼你就欢喜啊。啥物代志吼，拢会当照你的意思去做。对唔对？你讲啊，你心肝内是毋是这个意思？你讲啊！你莫骗我，你莫骗我！你啥物啊？啥物代志拢摕在我身上，我做啥物拢唔对。每次这个出事，敢因为我才会变做安尼？你讲啦，你到底要我安怎？你到底要安怎？你才会欢喜？我这个还是不爱笑啊，不爱嫁予一个无出头的查某人，我都对，我都自家来死啊！我嘛想讲，只能把这个出租，予你欢喜，你要叫我做啥物，我拢肯啦。我想讲，有这个家。会继续办就继续办，我知啊，阿七死啊，这真的是我欠你，要不我现在回去，我现在回去啊。我啦，不是阿母逼你啦，我十八岁就嫁恁阿爸，哇，这个家，花到这当今二十多年啊，什么咸酸苦涩嘛吃过，我想的比你较济，看的嘛看的比你较远。我唔才会安尼打算，你莫怨叹啦。少翁无一定参像你所想的安尼，你用去问恁三金婆啊，人是伊探听介绍的，恁三金婆也袂骗你啦。有定着这个人，嘛真正袂歹啊。阿母看你安尼，我心肝嘛真艰苦，我嘛唔知要讲啥。
乖查某囝，你家己好好想看卖咧。